冲浪皮划艇 （Surf Kayaking） 把皮划艇和冲浪结合在一起，选手们驾驶特制的皮划艇，在海浪上冲刺、腾空、转向，玩出各种酷炫动作。比赛时，选手要在规定时间内完成多个高难度动作，裁判会根据技巧、流畅度和创意评分。国际赛事由国际冲浪皮划艇协会 ISCA 管理，每年都会举办世界锦标赛。英国、西班牙和美国是这项运动的强国，他们的选手在各种国际比赛中表现出色，挑战极限。如果你喜欢冲浪，又想尝试新花样，冲浪皮划艇绝对是刺激又好玩的选择。